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刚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德阳的这一个东一环，一个305国道旁边下来的一家农家乐，粉丝推荐的。我们来探一个哑巴兔。外面有外摆，然后店在这里，叫张好吃哑巴兔。5点钟开门，我们4点半就到了。这里停车还是比较方便的。就是这里有一点偏，这里基本上来吃的都要开车。现在吃到不？可以，马上给你。可以吃到哈。把这排了的啊。好，这一看就是农家乐啊。它外摆可能有点大哦。这外摆摆100张桌子都够了。好，现在点嘛。是咋子卖的兔仔？兔子在后面。看到可以选不嘛？可以看到选。啊，看到选嘛。我们选一个兔儿。啊，帮我们选一个瘦一点的嘛。瘦点的。啊，大个点，瘦点的。要大点。3个人吃的。好，这一步有点血腥，我们就不看了。基本上就不看了，就不看了，对。然后。因为吃起才新鲜嘛，肉质才嫩。啊。它宰杀出来的话，只要放超过1个小时，肉质都会变。超过1个小时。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之内嘛。哦，半个小时之内，它的肉就不嫩了。对。5斤6个了嘛？5斤6两啊。好多啊？5斤6两。可以。好，可以啊。还有鱼啊，也是你们特色菜吗？也是啊。咋子做呢？热拌吗？好多钱斤？我们是68一份，10条。帮我们来一份嘛。还有啥子特色？你们？特色的话，还有土豆脆，但是这两天不得哦，有啥子口味啊？兔儿。抢手的那个。兔儿有啥子口味啊？兔儿就是9种口味。9种啊？对。这个9种咋子选咯？可以2吃不？可以啊。可以2吃哈。特色就是1兔2吃。哦，1兔2吃。你们点的最多的是啥子嘛？点的最多就是哑巴兔儿。哑巴兔儿。点的最多就哑巴兔儿，因为它比较辣嘛，就是小米辣炒的，然后基本上就是综合一下，可以点个微辣的。除了我们就是泡菜走的比较好，里面有粉丝，还有蒜香味。除了这个，哪个生命走的最好的嘛？就是泡菜。泡菜哈。好，那就点一个哑巴兔儿一个泡菜嘛。你们开了好久？开了我们都基本上都17、18年了。17、18年。哦。这个哑巴兔儿是这样的名菜特色啊。特色。为啥子叫哑巴兔儿呢？这个应该是他们觉得辣吧，就是客人说的就是辣到说不出来话的那种。哦，不是好吃的说不出话嘛？也好吃的说不来话。没有时间说话。也好吃，也好吃也比较辣。我们3个人就点那么多，差不多了嘛？差不多，就看你要不要个汤。喝饮料算了。好。冰冻的饮料也可以。要到好久啊？这会儿快，这会儿就是我们上班，这会儿比较快。就是我们是第一桌嘛。对。我看这儿几点钟了？5点08分，要的，那我们就点这些。好，要的嘛。菜单磕了嘛？磕了我们看会儿。好。我看你那个招牌上写的摇不累是啥东西哦？摇不累啊，摇不累就是猪尾巴。猪尾巴哦，这是热吃吗？凉拌？热吃。现在没得那道菜。现在没做了哈。现在没做了。他这个招牌上的招牌菜把我都整懵了，摇不累，原来是尾巴摇不累。你看川菜取的这些名字，真的是非常的让别人一听就想去了解它到底是什么东西。哑巴兔是辣的说不出话，其实并不是，再辣都说得出话来。其实它真正的含义是好吃的，懒得跟你说话。你看这个人一直在吃，好吃的都不说话，别人以为他是哑巴，所以是这个原因。对，来的时候还是做了一些功课。就是不知道本地的味道是怎么样，因为这道菜原先只在成都，在外地吃过，都说德阳这边做的比较好嘛，所以来这边试一下真正的哑巴兔，看一下跟我之前吃的感觉有什么不一样。好，坐等上菜。单独摘下来的啊，这个是单独上的。哦，兔脑壳儿是单独上的，这糖醋麻辣的，基本上都吃这个口味儿。是不是就是说那个锅儿头没得兔脑壳的嘛？因为它那个兔子，我跟你说嘛，如果烧到里面，它脑壳儿就全部烧到菜里面就不起。所以我们单独就是这个兔头是单独上。就是单独上。因为它一宰那个脑壳儿都碎了，碎到里面它就那个钱也是算在那个兔子里面的。这个没算钱嘛？里面没有单独算钱。好。它配一个兔头，点2只配2个兔头。好，晓得了。这一点好啊。这一点店家做的非常的人性化，因为确实兔头烧进去的话，做出来不如这么做好吃。
但这个兔子的话，肯定不是今天的，一定是昨天、前天的，对，是吧？它今天宰下来的兔子，它就冰冻一下，放到明天或者后天又卤出来。这个也简单，就是卤一下，油炸一下，然后再炒。先搞一个看一下啊，它做的是甜麻辣的。哇，这么硬呢啊！这个卤的时间好像不够啊，这个搬不动，这个卤的时间稍微短了一些。入口就是甜，麻辣在后面，因为辣椒、花椒放了糖以后，入口不会马上来劲，一定这个是后劲比较大。这个就跟我们四川的泡酒一样，糖放的多，刚开始喝你没有感觉，后面后劲非常大。但是它这个卤的味道不重，卤香味不是很重，这个兔头很新鲜，都吃得出来哈，因为这个口感你看非常 Q 弹。这个半个留给你们啊15块钱一个，15块一个，15块一个啊，算是正常价。这个这么大的兔头批发价也要6、7块钱一个。这个兔头呢，就是还是一个问题，卤的不够脱骨，不够趴，新鲜倒是非常新鲜。甜麻辣味呢，甜味和麻辣味甜味稍重，然后缺一点点盐味，就是还是不够入味。但是喜欢嚼劲的话，他肯定会很喜欢，还是个人的口味。来，这个是泡菜的啊，哦，里面有粉丝打底，这个就没得好辣的。这面上啥子啊？边上是那个有葱花儿，然后有蒜，你淋下来它就有蒜香味儿。哦，这咋子有点糊啊？就蒜香味儿浓一些。哦，就是把脸糊一点嘛。搓一下。这盘子是不小的，这么大一盘，这里面的话估计有个1斤2、3两的肉。他说要先拌一下，这是表面是蒜，炸的蒜，它是直接往上面淋的，这个蒜都有点焦了，看到没有？有点焦糊的，估计就是要这个香味，要拌一下。下面是粉丝啊，有放花椒、酸菜，先尝一下味道吧。这个是里脊那一块，肉质就是稍微差一点的，就是里脊。我从最差的地方开始拆。咸鲜微辣，它不是那种呛辣，这个肉质的感觉 Q 弹，然后带一点点韧劲，肉非常的鲜，没有任何异味。所以说这个兔肉还是宰杀出来的之后马上就剁了之后马上下锅，它有一股食材原本的香味和鲜味，风味非常的足。然后味道嘛，好像味道就是淡淡的泡椒味，泡椒也不算辣，有红泡椒，有野山椒，有酸菜，有大葱、姜蒜，它的泡菜的风味非常足，估计是自己泡的。还有这个粉丝，估计最入味的是这个粉丝，兔子可能没有那么入味。哎呦，这个有点长了，试一下。这个粉丝比兔子更加入味，而且泡的程度刚刚好，非常开胃，然后口感也比较 Q 弹。这个就是有个问题，太长了。这个粉丝要是剪一下就好了。再来一口。就是这道菜它的乳酸的风味非常强，而且还不辣。再一个就是它的泡椒什么的不咸。我们看一下这道菜，它底下其实它的水分比较少，油比较重，而且这道菜的话我估计放的是纯猪油做的，汁香味非常的浓厚。这道菜没有什么好说的，可以打个至少95分吧，剩下的5分就是这个粉丝没有剪断。它这个兔子多少钱一斤？40块钱一斤，这兔子也不算便宜，但是它把这道菜做出了它的价值感，口感好，现杀现做，然后就是这道菜不是特别咸，根本就不咸，谈不上味道重，非常的开胃下饭。你们这个兔子是用的猪油炒的，是不是？猪油、汽油都有两种油炒的。哦，好，你看，问了一下，用猪油和菜籽油一起炒的，怪不得味道非常好。下一道菜叫热拌鲫鱼啊，拌这个鲫鱼在我们盐拌菜里面也是一个拿手好戏。大家看一下这个鲫鱼，这鲫鱼大概是3两5到4两一条，这里是4条，大概就是1斤半。这个上面是什么？看起来有点像韭菜啊。我吃这条啊，那3条给你们干。
先试一下它这个什么东西。哇，这个是真辣呀！这个鱼是真辣呀！这个辣椒肯定是天剑小米辣，要么就是七星椒之类的，非常辣，辣度非常高。这个肉非常洁白，非常白，说明这个鱼很新鲜，现杀现做。这个肉非常嫩，这个鲫鱼很鲜，鱼选的特别好，泡一下汤汁。这鲫鱼684条，这样子拌出来呢，肉非常细腻，香辣味很足，但是有一点小小的缺点，就是这个鱼肚子里面没洗干净，这肚子里面有黑膜没洗干净，稍微带一点泥腥味在里，就唯一的一个小小的缺点。好，总的来说这道菜也不错，唯一一点就是鱼没洗干净。这个哑巴兔这个分量比那个起码多1倍，看这里面有垫东西没有？我这吃没有垫东西的，这是实实在在的。这个叫青小米辣，这个小米辣啊，看这个阵势起码有1斤，1斤都不止，起码有1斤半、2斤。这个真的是味道是靠食材堆出来的。这兔子大部分兔子都在里面了，然后这个汤里面呢没有什么油啊，没有什么油。端上来的时候闻到一股醋香味。好，哎呦，这筷子都没地方放。好，尝一下哑巴兔，看一下吃了成不成哑巴。蘸个汤汁试一下。哦，可以说话了。这个兔子口感还是一如既往的好，跟前面一份是一样的。看着这个辣椒很多，但是入口的那股烈味啊比较柔和，这个辣椒，然后就是这个味道咸鲜。微酸，然后就是青椒的清香味非常浓，非常足。辣的话谈不上多辣，加上这个兔肉口感好，我就吃了几口，现在口腔里面唾液非常的多，被这个辣椒这个味道刺激出来了。这道菜怎么讲呢？跟我在外地吃的还是有一定的区别，但是跟成都的区别不大。但是这个分量的话，要比成都大很多。忘了说一点，成都就市中心的市区的口感比这个差不少。因为不能杀现杀。对，那个口感比这个要差不少。口感上，如果说这个是95分的话，成都的最多50分吧。跟这个相比较，这道菜做的很高明，不知道是谁发明的。它最绝的地方是放了醋，醋把辣椒的辣味压下来了，但是清香味始终它都是在的。就是吃上这道菜了之后，它就类似于辣子鸡，一旦吃上了就很难停下来。这也是这道菜作为哑巴兔的一个缘由。好，其他就不说了，我们吃饭吧。我们现在吃的差不多了。刚开始说不辣的时候，自信心还是挺强的。吃到中间的时候，搞了一瓶冰饮料，还是特别辣。我估计这一盘辣椒有2斤，等一下问一下老板有没有2斤。然后这个肉的话，可能是我们3个人战斗力不行，5斤6两的兔子估计是吃不完了，一会儿要打包，但是也没有剩多少。这个哑巴兔真的是老板讲的，太辣了说不出话。一开始是好吃的时候说不出话，后面是辣的说不出话了。我们吃的差不多，一会儿打包好了去买单，看一下多少钱。这个哑巴兔，你们下次吃的时候要小心点，不要觉得一开始不辣就猛干到后面是受不了了。要不你们那海椒一份放到2斤没有？差不多啊。刚开始吃不辣，越吃越辣，都吃到就不能停，一停下来就吃不了了。那看来嘴硬的人还是不少啊。好多钱？325，325副。325副。现在我们饭已经吃完了，我们是第1桌客人来的，吃到现在呢，陆陆续续有人坐外面，也有人坐里面，而且一看都是周边的居民，不是很远的人，说明这个还是受当地的认可。我们3个人325，人均消费108块钱左右吧。我们3个人有点高估自己了。点一只兔子5斤6两，一份鱼吃不完，主要原因吃不完是吃到后面太辣了，吃不下了。然后最后做一个总结，这个口感呢是非常好，
味道呢，跟我在成都吃的，属于一个平均线的一个水平。总的来说，兔子还是我之前猜想的，不要选太大的兔子，大的兔子口感一定没有小的兔子好。兔子就选4斤半左右的是最好的，它越大呢，口感就会越老一些。还有就是一定要选瘦的兔子，因为兔子肥的话，它中间那个油是腥的。总的来说还是不错。如果你正好在周边的话呢，顺路可以过来尝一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，拜拜。